欢迎收听6月28号的迦南之声，我是世谦牧师，大家平安。我们今天要来分享哥林多前书9章1到18节。哥林多前书9章1到18节，在这个分享的开始呢，我也要来跟大家做一个小小的见证哦。有一个事业有成的长辈曾经在聊天的时候，他分享了他的信仰经历。他说他当时呢会信主呢，是因为弟兄姐妹的关心。就在他人生家庭遭逢变故的时候，因为他们的家庭背景是做生意的，有很多的人脉资源往来。不过在那个时候他真的是看尽了人情的冷暖哦。很多的朋友就这样子一个一个的没有了联络，没有了的联系。但是在这个朋友当中呢，有几个基督徒不断的关心他，即使在后来当他的家庭的事情结束之后，他们仍然关心他，关心到现在。他看见这些人好奇怪因为他们与他的连结不但没有得到什么好处，没有从他身上得到什么好处，甚至他们还供应了很多想办法帮助他。在这么长的一段时间里面，他看见如果这些人愿意这样做，有几个可能。一个可能就是他们太笨了，难道不知道对生意人来说时间成本很重要吗？这些时间他们可以做很多的投资其他的事情，但是他们却愿意花在他的身上。而另外一方面呢，他觉得那他们可能相信的是真的，因为这福音是真的，才会让人这么有使命感，这么愿意去这样行今天的经文里面，保罗他也在回应他自己的使命。在今天的这段经文里面呢，在哥林多教会当中，弟兄姐妹竟然对保罗有了一个质疑，就是对他身份认同上面的问号。他是使徒吗？他怎么没有像其他的使徒一样都有结婚呢？他怎么没有像其他的使徒一样接受我们教会的供应呢？在这里保罗就回应了，他说，我是不是使徒，你们应该最清楚因为哥林多教会不就是我一手建立的吗？你们就是最好的证明。而我可以像这些使徒一样结婚或是接受别人的捐献，但是我没有这样做，我没有接受你们的捐献，是因为我不愿意在我自己应得的权利上面让福音落空让传福音的这个服事落空。甚至他引用了摩西的律法，讲到说，其实这样领受这些权利是应得的，这些应得的权利可以让保罗他不用支帐篷自己为生，但是他仍然愿意自己支帐篷，然后一方面又服侍教会。他说他在哥林多教会这样做的原因，是因为他想要透过这样的方式来让人领受到那个不叫人花钱就可以得着福音的荣幸。这也是他说到他自己唯一的报酬。因为他说他传福音不是出于自愿，如果是自愿的话，就像一个做工作的人一样，他就是我做多少工作领受多少好处。但是他说他是因为主耶稣基督的差派，所以他来做这样的事情。他不这样做，他就有祸了，他的心里就会不平安因为这是他的责任，他被交付了这个责任，而这个责任是从主来的。在这里的分享，我想在疫情当中对很多教会来说大家一起转线上的服事的时候，有很多的焦虑，有很多的挑战，也有可能对一些在偏乡或者是资源比较没有那么丰富的地方，做线上的服事是很多的限制的但是呢，我们也看到很多的传道人很愿意
在这样的时候，即使做这样的事工，也不一定会有很多的听众，或是有很多人会来看，甚至我们不知道在镜头的另外一边，弟兄姐妹用什么样的态度来回应线上礼拜、线上小组或是迦南之声。然而我们仍然愿意这样去行，因为我们的目的就是要人得到这样的一个福音的好处，就是耶稣基督他爱你，他不是因为你做了什么，他也不是因为你拥有什么样的条件，所以他愿意爱你，而是他爱你，他创造你，他保护你，他也要带领你，他要带领你认识他，也透过弟兄姐妹，透过服侍者，不管是牧者还是核心同工。所以当我们有从耶稣基督来的使命，我相信我们也会学习像保罗一样，面对这时代的挑战。或许你只是在家里在家上课，在家上班，但是因为你知道你为什么要这样做，你有一个目标，你有一个方向，所以你会开始起来自律，你会利用自己的时间，你会愿意付上代价，即使没有得到好像什么样的好处，但你都愿意，因为你知道你自己的价值，你为什么这样做。求神帮助我们看见今天的经文，也成为我们的祝福。耶稣基督他爱我们，没有任何的条件，就是单单爱我们。他今天也要再次对你说，耶稣爱你哦。我们一起来祷告。主耶稣，我们感谢赞美你，谢谢你的恩典。主，你在我们还做罪人的时候，你就爱了我们。主啊，你甚至为我们付上代价，为我们的罪钉在十字架上，叫我们能够从那个罪的权势跟捆绑当中逃脱出来，让我们得着新的身份，是耶稣基督在我们里面活着的身份。主啊，我们再次的要来到你的面前，为今日的疫情跟这些环境来祷告。主啊，求主你让我们当中心中有恐惧、有不安的，对自己人生感觉迷惑的，在家上班上课觉得疲惫的，因着主你而有使命，而有动力，好叫我们身边的人，包括我们自己，都得着这福音的好处。谢谢你与我们同在，持续带领我们以下的时间祷告，奉主耶稣的名求，阿们。谢谢你收听今天的迦南之声。如果你喜欢我们的频道，请给我们5星好评。我是世谦牧师，我们明天见。